从北京市区徒步到八达岭长城需要多久？在走了10公里后，我们已经穿过了北5环，准备向北6环进发，但距离终点却还有将近50公里的路要走。我们现在已经走到清河了。现在是11点40，我们现在已经走到西三旗的收费站了。现在已经走了14公里，还要多一点了。这次没有上次那么累，但是我的膝盖现在还是有点酸，已经开始有感觉了。咱们继续加油。距离昌平城区还有19公里，现在是12点40，我们已经走了17公里多一点。刚才我跟那儿休息的时候，跟那个大哥一起，你刚才要开着这就好了。那个大哥呀，要去张家口办事儿，然后之后我跟那儿跟他一起坐着，然后大哥就跟我聊天，聊了很多人生的道理，分享一下。对，大哥跟我说呀，就是年轻人一定要锻炼。因为大哥问我干嘛，我说我过来走来。那个老大哥他说他50岁了，之前是158斤，后来自己锻炼，打篮球，啊，现在瘦到了130多斤。我特别愿意跟这个岁数比我年长的人交流，长学问。有的时候啊，人家不一定说懂得特别多，但是人家阅历多。你跟人这些有阅历的人聊天，你自己也增加阅历。说实在的，我这辈子呀，在25岁之前都没出过什么远门，就在我们家那一圈1亩3分地儿待着。所以说我真的就是一井底之蛙。现在是下午2点，我们已经走了7个小时了，终于走到八达岭高速入口500米，不是八达岭的入口啊，我们没有那个本事。你们看，哎，你们看到那个了吗？地铁了吗？那是城铁吧？那是地铁的那个昌平线，看到了吗？我们已经走到昌平线。我给你表演一个这个技能啊，我这个技能一般人表演不了。啥技能？看见了吗？哎呦，我跟你说，我这口不是说这个强行的啊，你说这么着，一点事儿都没有。这个是我戴眼镜的独门绝技，你知道吗？脸太大了，你这是。我去过非你莫属求职，当初人家那个导演就是问我，你有什么才艺呀？我就给他表演了一个这个才艺，当时我就上去了。刚才我这个膝盖旁边肌肉又开始痉挛了，待会儿咱们找个地儿稍微歇会儿吧。新庄桥。咱现在到新庄桥了，现在是下午的2点05分。我在北京市的昌平区为您实时带来徒步报道，咱们走着。咱们现在距离昌平城区还有17公里，到延庆还有57公里。哎呀，跟这歇会儿。今天咱们歇的次数明显比上一次要少。现在咱们走了24.5公里，现在是下午的3点20，每公里走的还行，3公里出头。白天感觉走的没那么累，还真是，要不然白天走。咱们现在是在哪儿？定福黄庄。我主要是歇歇膝盖，这膝盖老这么走不行，我得对我的膝盖负责。有好多人都对我的膝盖表达了极大的关切。今天上午的时候是大晴天，阳光还挺充足的。现在我们越往昌平、延庆那边走，它现在就立马阴了。现在是不是有点凉了吧？对，风吹的也大了。我们去大安机场的时候，我看评论区里头有好多，你也不能说是负面评论吧，反正就是你看着挺不得劲儿。有的人问，就是说他们说你是不是闲的没事干，你是不是吃饱了撑的？啊，这人还是不能吃太饱了。这说我们，你知道这个怎么说呢？你们得知道，就是我们呀是视频创作者，我们是想把这个做视频这个当成我们的工作和事业来做的。其实你要按理来说，我们探店或者说拍一些你抄我抄他的段子，其实拍什么都行。我们要是去这个探店去，我们就不闲着了吗？我们要拍一些所谓的搞笑段子，我们就不闲着了吗？你们所谓的那些不闲的那些视频，我们都拍过，没有人看，对不对？发着哪有人看啊？你是因为刷着我这条大兴机场的了，我之前还拍过好多呢，你都没刷着。就是你认为不闲的那些视频，我们都拍过，真的没有人看的，没有人去关注你的。
这一有人刷到了，然后就各种声音就都来了。所以说我是希望你们以后在留言的时候，不要去留那些哎呀还是饭吃的太多了。其实我们确实是没少吃东西，是吧？饭确实没少吃。但我们确实不是闲的没事干，我们平时本身的生活状态是很无趣或者很无聊的，我们需要让自己动起来，需要让自己走起来，需要在路上发生一点有意思的事儿、有趣的事儿，把这些有意思的事儿分享给大家。然后我们在路上看到了什么美景，拍给大家；吃到了什么美食，然后之后告诉大家。这样的话，丰富我们的内容呢。等到全国的疫情没有现在这么严重了，我们用其他的方式。我们去全国各地去转一转，所以说大家如果要是喜欢我们的话呢，愿意看我这嘚吧嘚吧，贫两句，感觉是跟一个好朋友在聊天一样。我们这边没有虚头巴脑的东西。走，走，继续出发。你们看见了吗？距离北六环还有7公里。我现在就怕什么呀？今天走着还行，到明天的话，这酸劲儿一上来，明天可能就会比较麻烦，够呛了。所以说我的想法是，今天能多走一点就多走一点。你们好多人老说不想让我拍我头，对吧？怼我头怼我太大了。你们可以拍两边，你们在高速路上两边能有什么呀？你们看看。所以说别说我们不给大家拍景啊，等到最后我们到长城的时候，长城那儿应该有景，对，是吧？不给大家拍。现在的话呢，大家就这个多担待吧。